今天来点负能量，十二星座谁最腹黑？表面上跟你很好，背后却可能会弄你。到底十二星座为什么要腹黑？那个腹黑的 moment 又在想什么呢？双子座如果要腹黑一个人，全世界都会发现。你要知道，他们就很像媒体一样，他们会到处去跟别人聊天。只要聊一聊你的一些讨人厌的小事，或聊一聊，哎呀，你怎么会讲这个话？你怎么会这样做？他虽然看似只是聊天，但是杀伤力却非常的强。那原因到底是什么呢？当然，双子是一个非常好胜的星座，他们不太能够受得了这个磁场或这个空间有人比他更受欢迎，所以有时候如果他起了争强好胜之心，那么他就有可能会腹黑你哦。十二星座毛病大不同，我们就来看看他们发病的样子。双子就算是低调的，他也很怕别人焦点不在他身上。焦点如果不在他身上，就仿佛在告诉他你不够优秀似的，就会让他很没有安全感。所以咯，为了博眼球博焦点，他很可能会做出很多有失风度的事，比如讲话就开始很大声，或者是总是做一个不合群的事情让你去注意他啊。这当然是比较低阶了，更高阶的他是有非常多的方法去吸引你的注意力哦。治疗失恋时间是最好的解药，但有些星座吃的却是特效药。才刚分手很快就跟没事一样，好像不会伤心太久，到底用什么方法办到的呢？还是他们很没有良心呢？他就算刚分手也跟热恋中一样，让你傻傻分不清，因为双子是十二星座当中最逞强的星座了。他不相信自己没有谁就活不下去，没这回事。被分手了，内心深处明明难过的要死，但双子呢一定会压抑这种感觉，然后说服自己我一定会没事，在人前也不可能垂头丧气，所以他就算失恋也会精心打扮得跟恋爱的时候一样正。所以你会分不清楚啦，他到底是失恋还是热恋中啊？为什么还是每天精神奕奕呢？甚至再逞强一点的，他会马上交下一个，因为本来就很多人在候补啊，他只是不给他们机会而已。而且赶快交下一个，也可以跟前任示威。日防夜防，小三难防。作为女人，我们都有当正宫被小三介入的经验，有吗？好，没有的话就是你年纪还小没有关系啊，以后就会有哦哈。好，所以在我心目中呢，总是有那么几个星座，就算遇到这样的事情，他们也能笑到最后。好，到底是谁呢？我们来看一看。双子座不但会让自己很有存在感，你看他这么会打扮自己啊，他也会让另一半很有存在感啊。所以你要知道，他们非常的有帮扶运，而且通常他也会运用自己的人际关系来帮助你。好了，你脑中一定会浮现几个双子女的形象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他们有被婚姻束缚吗？并没有吧，而且他们花老公的钱不手软哦，就是因为他们挺爱自己的。他也是属于都嫁给你了，你也叫我好好享受人生，那我当然就要好好享受人生啊。而且他们很能干哦，他们会帮你打理好所有的大后方。双子座的潜能是无限宽广的，你就算把他丢到异国他乡，要他去打理什么房地产，他也能办得到。那还有他们拥有超强的第六感，你不要以为你可以骗到他。他虽然平常看起来好像没在乎你，但他们其实是非常好强的哦。如果你竟然有小三，那我想他是不会客气的啊，可能会大吵大闹啦，或用自己独特的魅力把老公抓回来啦。那当然，如果自尊心太高的话，他也会不动声色，自己痛苦在内心。那其实我会觉得这是双子很厉害的地方，如果他没有吵闹，痛苦能够放心里，这一点我个人觉得是不简单的。看起来很善良，其实在使坏。你眼前的十二星座有可能是哪种小人呢？川剧变脸应该是双子座发明的吧，常常上一秒很开心，下一秒就暴怒，原本说说笑笑，突然间就翻脸。理由通常是这样，双子如果忽然觉得你太瞎了吧，这么瞎不能只有我看见，这么瞎不能只有我知道，全部的人都要知道，而且全部的人都要觉得你瞎。所以双子如果可以当面骂，他绝对不会客气。不能当面骂的啊，比如说是长辈长官或上面的人，他会想尽办法把这个讯息告诉别人，假装是聊天啊，其实全都在讲你的坏话。嘴巴贱又很有渲染力的双子一说，
别人能不应和吗？天秤一定很随和，处女一定有洁癖，天蝎一定爱复仇，双鱼一定很浪漫。不好意思，你一定误会什么了。十二星座隐藏真面目来了。好了，我们以为的双子座就是一个能言善道啦，然后很会聊天啦，滔滔不绝啦。其实很爱表达的双子座，哎，他们不见得对任何话题都非常的擅长或非常的有自信啊。如果这个话题是他没有把握的，他可是会很紧张的哦。那紧张的他呢，又很怕冷场，他就会打哈哈，会开始装疯卖傻，会开始带开话题，或者是啊哈哈的干笑。这就是他很紧张的证明，明明就是在讲你哎。好了，也有很多双子座，他是会口若悬河、噼里啪啦，会让你觉得哇，真是一个很有想法的人。我告诉你，这些双子座会口若悬河，他都是有准备的，他看似不经意，但是他都有想过，而且都是有策略的哦。再来就是双子座其实非常好强，你觉得一个噼里啪啦的星座，他是不是任何苦都会说出来呢？错了，他能说的都是小小的苦，真正很大的苦他是不会说的，因为他非常的害怕被人家看扁看衰哈，所以他会宁可躲在角落里哭，一直到他复仇成功，比如说他终于克服了他觉得最丢脸的那个事情，那他就会假装淡定的跟朋友报这个喜讯。看起来很随和，其实在控制。十二星座谁是控制狂中的控制狂呢？双子座看起来很自信，其实骨子里超容易胡思乱想，一旦谈恋爱就会用超黏人的方式来控制对方，比如说每天一定要通话啦、视讯啦，一定要黏 TT 啦。不管是感情还是工作，其实双子都没有什么安全感哦，他们超怕自己被人取代，所以有些双子会用主动出击来克服自己的这份焦虑，亦或是呢拼命的刷存在感，用这个方式来控制大家把目光放在他自己的身上。行走江湖，会做事还要会做人，偏偏十二星座各自有自己的盲点，得罪人了还不自知。双子座得罪人的方式，那也是你这张嘴咯。平常呢是还蛮懂得看场合说话啦，但是当你自认为爬到某个位置的时候啊，就不一样了，会时不时的刷存在感或透露出怎么样，这件事还是得靠我吧的这种讯号，这样是不是无形中就有贬义别人、垫高自己的感觉呢？这就会让很多人心里五味杂陈，不小心也算得罪人哦。双子座还有一个令人诟病的地方，那就是朝令夕改。比如跟你约了明天见面，可是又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插队，他就可能说改就改，而且双子只对下面的人说改就改，所以如果他从来没有对你这样，那就是你是他上面的人咯。我们这些会读空气的人，我们认定了你是怎样就是怎样，你骗不过我们的法眼。在团体当中求生存，千万不能当小白哦，时不时蹦出一两句白目的话，然后不懂得读空气，你真的会死得很难看。接下来我们就要谈哪些星座是有读空气的能力，来来来，赶快醒过来，因为你们如果不打开你们的潜能，空气也是读不到的哟。双子座在人群当中呢，他最擅长的就是担任像小蜜蜂一样的角色，飞来飞去，这里沾一点，那里闻一下，三两下功夫他就把这个局里面的所有状况都搞清楚了，复杂人际关系他也分析得很透彻，什么消息都逃不过他的法眼。重点是他头脑转得很快，手脚也很快，是出了名的机灵鬼，所以很多人还没有反映出现状的时候，可能双子座已经掌握了先机。双子座也会是一个团体当中很好的调和剂，该耍宝的时候耍宝，然后该安静的时候安静，有他们在的场合，就算团体当中火药味十足，他们也能够四两拨千斤的带过。那我刚刚说到他们是挖八卦的高手咯，而且他们挖八卦比挖到金矿还要快乐。其实已经被封锁了，十二星座讨厌你的举动，有些超明显，有些要通灵才能看明白。没问题，今天我就来带你看个清楚。双子其实是很注重社交礼仪的，但当他讨厌你的时候，他才懒得管你的感受呢。与人交往，通常双子是很注重整体的氛围，但他讨厌你就会故意表现出讨厌你的样子，还会揪大家一起来欺负你。那平常的双子座呢，就算很懂礼貌，但要耐心听完朋友的话也不容易哦，常常就这么嗯哼的想赶快据点你，那更何况是讨厌的人，连听三个字都懒，
最明显的是不耐烦之情溢于言表啊，觉得你会快点闭嘴啊！打不倒我的，只会使我更强大。各位，你的人生遇到危机了吗？遇到低潮了吗？当我们遇到觉得是绝境的时候，我们身上有什么能力可以使我们绝处逢生呢？双子座性格非常的好胜，而这个好胜也会使你们的绝境方面呢，就会反而努力的去克服它，因为你们会发挥你们的创意哦。比如说在人际关系上如果受挫，我没有办法在一个公司生存，那有什么关系？那我就来做老板。所以有时候绝处呢，反而会激发了双子的斗志哦，激发了双子本来不想做的事都能够开始去做哦。可是我要提醒双子座的朋友哦，我知道你很坚强，但我就怕你的坚强是演出来的。当你不声附和的时候，或当你其实有点脆弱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再装坚强了，因为装坚强反而会让你自己呈现一种很容易被折断的状态哦，那反而会导致真正的挫折来临。必要的时候让自己柔软一点，或适时的用幽默的角度去看待自己的软弱，我个人觉得这样是比较好的哦。老师，那这些工作狂一起开公司的话，谁会是工作狂中的工作狂？我怎么有一种他们互相在虐待的感觉？这几个星座都挺有个性的啊，没有之罪，我觉得就是打起来。对，有些人天生劳碌命，我们来跟你揭秘这些人热爱劳动的原因。其实有时候双子的工作狂真的是一不小心，因为他已经投入其中了，越来越懂，越来越知道，不断的吸收新知，然后他又可能顺手拈来，做得又不错，然后别人就会开始依赖他，他也会因为被依赖了，那我只好精益求精，好还要更好，就这样一不小心成为工作狂。而且某种程度我个人觉得，嘻嘻哈哈的外表之下，双子也是有好胜心的哟。他们不太允许这个场域之外有人比他更出色，所以遇到出色的人，他就会产生一种有为者亦若是，我也要跟你拼拼看，我才不相信我会输给你了。就这样子一不小心也掉进了自己设下的陷阱。这么说来，他们成为工作狂常常都是因为偶然哦，没有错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双子座都会告诉你他不想过得这么累，可是机会就这样来了，贵人就这样提拔他了，事情就这样越做越多了，他有什么办法呢？又到了年底或年初的时候，这就是工作大班风的高峰期哦。除了老板废掉员工，也有员工废掉老板哦。本公司一个想离职的小编就做了这一则专题。对，十二星座有的人上班的时候都想离职。今天我们来讲十二星座离职前的表现。平常有些双子座很可能在公司就是埋头苦干，只做事情。可是如果他快要离开了，他就开始愿意跟你一起吃中饭了。因为平常他会觉得，哎呀，天天见面干嘛做这些事呢？反而是快走了，他觉得这些事要赶快做哦。双子座的人虽然有时候还蛮会开小差，或者是弄一些有的没的，但他们其实并不懒散。但如果已经快要走了，他真的就会那种懒散之情溢于言表，动作都比较慢，然后也可有可无。而且有些双子座他开始跟你吃饭了嘛，开始跟同事交朋友了嘛，他也会先铺一些梗，就是哎呀，你不觉得应该要走了吗？还是你觉得我留在这里比较好？他会用一种聊天的方式释放了他是不是该走的讯息。其实公司同事都会知道，有几个企业主呢，他们在应征人的时候是有星座的选择哦。有几个星座特别受到企业的青睐，白羊座、天秤座、狮子座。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？我就见过强硬的这个天秤一点都不圆融，没有自信的狮子，别人说什么就是什么。保守派的白羊座一直不敢突破，这很可能是这些星座的人还没有找到属于自己的路，还没有遇到能够发光发热的事业工作。所以咯，我们就从星座的特性来看，每个人从自己的太阳来检查起，你走对路了吗？变动就是来一点创意吧，那就是双子、处女、射手、双鱼。变动星座之所以叫变动，就是你们不安于现状，相对于固定的静止不动，你们更关注的是周遭的环境。这四个星座呢，在职场上也有不怕麻烦的特质，我常觉得他们是一人可以当两人用，手脚非常利落，而且性格非常好强又很强势，不关他的事他很可能也很好奇，也想参与，
所以有时候会让人家觉得他们动不动就越界，可是相对的也培养了他们在这个职场上面眼观四面耳听八方，开始变成全能型选手的这个状况。其实我觉得变动星座是一个反应很快，对市场的这个风向的转变嗅觉非常敏锐的星座。变动星座是一个非常容易不耐烦或很容易转移焦点，很容易转移注意力的星座。原因是什么？因为他已经学会了，他就很需要把注意力转到更有困难度或更有挑战性的地方，善用他的好奇心，比如说经常在公司里面调动他的职务，这些都会让变动星座重新燃起他对职场的热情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唐启阳。从这个月开始，我就会在 Vlog 频道跟大家见面了。我会在这里呢分享很多星座的小常识或占星的小知识。我们 Vlog 见。